哇哈，好美啊，好漂亮啊，超美的。哇哦，它是那种冰雪跟蓝色的，淡蓝色的冰雪，看起来像一个蓝色的冰雪城堡，感觉这个时候 Elsa 应该出场了。哦，那你要怎么样才觉得好玩呢？ Princess Anastasia, where are you going? This way. 哦，房产，快看，快看，房产那边，好美。哦。哇，你看这个 flower, 好漂亮。在 Ice Castle 里面玩了一个小时吧，回家准备吃晚餐啦。吃完晚餐就给大家录 Night Routine 了。好，这是我老公做的羊腿。生蚝，吃完晚餐去给大家录晚上的护肤。如果不化妆呢，我现在就每天只用一次洗面奶，那早上用了，晚上呢就洗澡的时候用水直接冲脸，就没有卸妆啊或者洗面这个步骤了，我们就可以直接进入护肤了。其实我最喜欢这样子，特别简单，就没有繁杂的那些卸妆什么程序，所以今天的护肤 routine 呢是非常简单的。在吹头发之前呢，我会先敷上一张面膜。贴纸面膜呢，我通常一周用一次差不多了，有时候两周用一次，然后我会混合一些涂抹式的面膜。那今天用的是 SK2 的前男友面膜，这款面膜之前我给大家分享过，纸张会比较偏厚，当然这个可以忽略了，最关键的是它的效果。 SK2 的这款面膜用了以后呢，皮肤变得比较的白净，它有轻微去角质的功效，就是皮肤摸起来会软软嫩嫩的。包装袋里面其实还剩下很多的这个面膜精华，大家不要浪费了，把它倒出来涂抹在一些比如说眼睛周围啊，还有就是其他的一些面膜边缘的地方，那些地方呢其实是比较容易干的，所以在那些地方可以再多增加一些精华液，这样子的话就可以起到更好的一种护肤效果。 Sephora 买的这个 Aquis 这个品牌的干发巾确实非常好用，就是用了它以后，我的吹头发的时间会缩短差不多一半的时间，平时我用戴森的这个吹发棒用差不多6-7分钟，我觉得用了它以后可能会缩短到3-4分钟就干了。今天用的柔肤水呢是 Lamer 的精粹水，秋冬啊还有春天的时候呢用精粹水是非常好，因为它非常非常的滋润。我想可能大家对这款产品也很了解了，我不用过多的介绍，就把它拍打上去就好了，让精粹水好好吸收一下。这个时候呢就梳一梳头。 Aveda 的这把梳子呢非常的好用，梳起来头发很容易就梳开，而且梳开很顺滑。接着开始上精华液，那我从眼部精华开始，今天用的是兰蔻的这个大眼精华，第二次用这个大眼精华了，我觉得它的使用感还不错，它的那个按摩棒凉悠悠的很舒服。脸部的精华呢，我今天晚上用的是 CPB 的这个镭射瓶，这个镭射瓶呢非常好用，真的，这是我很喜欢的一款产品，应该在我爱用品里面会给大家详细的介绍这款产品。我觉得它不仅仅起到是一个前导精华的作用，其实我觉得有时候我哪怕没有叠加其他的精华，我觉得它出来的那种就是肤质感觉是很好的，整个皮肤看上去非常的平整，平整，柔软，平整。而且我通常会把它跟其他精华叠加在一块用，其他精华吸收的更明显，肤质的效果也更好。今天晚上叠加的精华呢是 Chanel 的这个应该叫什么山茶花啫喱精华，就是那个气泡精华，主要的功能呢就是强保湿，这款保湿效果真的超级棒，我这个冬天都非常爱用它，因为我们是暖气屋嘛，冬天特别特别的干，用了它以后可以保持一整天的湿润度是没有任何问题的，而且它的香味是非常高级很舒服的，这款是我蛮喜欢的一款保湿精华。
当然呢，你如果要有抗老需求的话，这款精华可能不会满足你，但是在你特别需要保湿的情况下，可以选择用它。那今天我选用的是 CPB 的这个金雕眼霜，它这块眼霜呢非常的滋润，所以在冬天用特别合适。这个眼霜里面有个很重要的成分叫做白尾鹰尾花精华，它可以促成那个胶原蛋白的生成，所以这是一款抗衰老的眼霜，有除细纹的效果。我买了这款眼霜，它也送了同系列的这个小罐的眼霜，我暂时用的是这个小罐的眼霜，具体的效果呢可以在后面的视频里面给大家具体的分享。我一般涂眼霜呢就是这样轻轻的把它按压开，它搭配了这个小按摩棒呢，你可以轻轻的在眼周围轻轻的按压一下，促进一下眼周围血液的循环，但是时不时的按一按动一动，长期的保持下来还是会有很多效果的。多余的一些眼霜呢，你可以拍打在法令纹的这些地方啊，有助于防止法令纹的增生。今天我们有用面霜，用的是 CPB 的这个夜乳，它的夜乳来说呢很大一罐，非常的具有性价比，用起来完全不会心疼的。这种夜乳呢是比较粘稠的那种，出来的效果呢是非常非常滋润的。其实这款产品呢，最开始我用第二第三次的时候好像不是特别喜欢它，因为它的酒精味儿其实挺重的，但是后来我停用了一段时间之后，我又再用的时候，我又觉得哎非常喜欢了，我觉得特别特别的保湿，特别的滋润。然后这款夜乳如果用在夏天的话，我会觉得它过于滋润了，但是冬天用的像我这种大干皮在暖气房里面，我觉得这种滋润度就非常讨人喜欢。脸部护理好了，我们的唇部也不要忘记了。今天晚上用的润唇膏是 Jo Malone 的这款润唇膏，我觉得它还是蛮好用的，不会有太多的香味，它的滋润度也非常的好，轻轻抿就好了。作为大干皮来说，身体滋润真的是每次洗完澡以后必须做的，要不然身上会非常干干的，会很痒。最近呢还是在用 Clearance 的这款 Body Oil， 这款油呢用起来非常的清爽，不会太过于油腻，当然滋润度呢又是恰到好处的，是我非常喜欢也很推荐的一款身体油。通常我会第一遍涂上身体油之后还会再涂上身体乳液，因为我真的是超级干的大干皮，而且是熟龄期大干皮，就光是用油的话是不够的，我还会再上一层身体乳液。我用的是 Julique 他们家的这个Body Cream， 这个 Body Cream 也挺好用的，但是我就觉得挤起来太麻烦了，而且它涂抹开的时候不是那么容易涂抹开，我更喜欢他们家蹦出来的那一款身体乳，流动性更强一些，对于身体乳来说更好推开，因为你身体的面积比较大嘛，就要很好推开的质地的那种乳液会比较舒服，比较好用。好了，这个就是岛主平时不化妆的时候非常简易的一个晚间护肤，是不是很简单很轻松就搞定啦？剩下的时间呢就是要陪小孩睡觉之前呢要哄一下睡，陪他们玩一下呀，给他们讲睡前故事啊，然后就该进入梦乡啦。好了，我们下一期的 Love Beauty 再见喽，拜拜。 It's my turn。26个呀，才。This is a good day. Very happy. I am sorry, Gerard. Go tomorrow. Go next week. Go next month. Yes, Gerard. Is it a big lunch?